天这个风是真不小啊！又是一个大晴天，朋友们早上好。今天是2024年的1月25号，农历腊月15。现在所在的位置是西藏昌都市的巴素县。昨天晚上就露营在巴素县城里面的一个小公园里的小亭子内。这会儿东西收拾完毕，准备出发。这会儿先去吃个早饭，吃了早饭顺便再买点米，买点菜，就准备离开巴素县，前往波密县。前2天从邦达镇离开之后，一路翻了个叶拉山口，经过怒江72拐，一路过来到巴素县，景色比较单调，所以什么也没拍。早餐吃个小笼包。早上这会儿吃完早饭，正式出发，前往波密县，210多公里。这个巴素县县城海拔有3200多米，而整个县城的话分布在冷曲河的河谷之中。冷曲河是怒江右岸的一个支流。这个县城主要基本上都分布在冷曲河的南岸。从这边去波密县城，中间要翻一个4400多米的安久拉山垭口，这距离垭口有60多公里。每天早上太阳刚出来这会儿，都是这山谷中的小县城最漂亮的时候。刚出发才上坡呢，就碰见2只可爱的小毛驴儿。兄弟，卫生纸不能吃啊，吃多了容易便秘的。过来让我摸摸。过来。嘿嘿嘿嘿，哎呀，小毛驴笑死了。大眼睛，长耳朵，这只太害羞了，不让摸。看下那一只，前面这还有一只。小驴驴，可否让我摸一摸？不要跑呀！别跑呀，过来嘛！来！哎呦我去！今天这冷曲河河谷里面的风是真不小，一阵儿一阵儿的疾风，帽子都快给我吹飞了。不过这会儿海拔才3400米，所以还不是特别冷。看前面的山，一片云雾缭绕，山里面估计要变天了。今天的这个风是真的大，这会儿我走的下坡，吹的都走不动。你敢想象，下坡都走不动啊！狂野的风，吹着荒凉的山谷。贫瘠。啊，这个风真的是把我给吹服了，下坡都骑不动，上坡腿蹬断了也蹬不动了，只能慢慢推着走。
息片刻，继续出发。距离安久拉山口还有40多公里。今天天黑之前肯定是到不了了。再往前走一走，今晚能找个差不多的露营地就可以了。今天这个大风真的吹得人心动啊，逆风而行。太棒了，这边有水啊！这边有一个微信二维码，写着加水10元。不过这个是给过往的大车加水收钱的。哎呦呦，是！哇，这藏族小孩这么小就在学骑马了。看这小男孩年纪也就8、9岁，有一匹属于自己的驯马，纵情驰骋。马上快6点了，这路边有一个小院子一样，不过这红色大门它是开着的，进去看一下。刚才接完水，又往下走了有个几公里，现在是走到了叫同空村。这片小树林儿挺适合搭帐篷的。我看前面还有一个小棚房子，过去看一下。绿色的铁棚房，红色的门啊，锁着的。哎，不对啊，它的锁被人给搞坏了。小棚房子里面堆的钢管，那边还有一个炉子。好，今天晚上就露营在这个小棚房子里面吧。它这门是开着的，能挡风，不然的话这冷曲河谷里面风太大了。今天一路逆风骑过来。好，这会儿去把自行车给搞过来。灰简单扫一下，也没个扫把，只能被你讲一次。透透气。今天晚上的小窝搭好了，因为在这小房子里面的话比较暖和，所以搭一个内帐就足够了。刚才听着村子里面的一个小孩，就刚骑马的那个小孩。小兄弟说，这片区域是他们村子里面逢年过节进行聚会的一个场所。你看这树上，还有这边这个树上，就有好多的这个炉子挂在这儿。他们应该聚会的时候会把这些炉子都升起来，还在这里烤肉啊，一起娱乐。酒瓶子的痕迹。这地上也有之前他们篝火留下的痕迹，烧一半的木头。哦，这会儿这个云是真漂亮。今天晚上吃一个焖面，白天从巴苏县出发的时候买了点生面条，做一个焖面吃。天黑的是真快呀，先把火给升起来。太暖和了，现在烧点开水喝。今天晚上的菜准备好了，这有胡萝卜、洋葱、萝卜、西红柿丁儿、瘦肉片儿。
还有大蒜、生姜、辣椒、火锅底料。好，准备开始烧菜。倒点油，先把肉片给炒了。加点酱油。好，可以了，盛出来备用。第二次倒油，爆香，火锅底料也下进去，加入西红柿丁儿，这样炒出来既有火锅底料的香辣味儿，又有西红柿的酸甜味儿，口味丰富。加入刚才出炒的肉片儿，让这个肉片和这个底料的味道充分融合在一起。然后加入素菜，洋葱、萝卜、胡萝卜，加点盐，加点味精，我就少来一点酱油。刚才炒肉的时候已经加过酱油了，搅拌均匀。然后加点开水，多加一点。把我今天买的新鲜的面条给它焖在上面。今天买了1斤多的面，确实有点多了。好，然后盖上锅盖，焖个10几分钟。就可以吃了。炖了一个15分钟了，应该是差不多了。看着汤汁收的也可以了。我尝一下面条熟了没？可以，那可以开吃了。哇，这满满一大锅。尝一下底下的菜熟了没有？哇，太美了！今晚这个面放的有点多，这个面应该分2顿吃的，我一顿全给焖到里面了。现在是晚上的8点多了，开饭。哇，好久没有吃面条了。今天晚上这个焖面做的相当可以。今天是农历的腊月15，这会儿能去河谷里面这个月亮升起来了，特别亮。15月圆之夜，围着火炉吃个焖面，也是很有意境啊，在小房子里面。哇，稍微有一丢丢辣，太过瘾了这个面。这面条吸收了一部分这个菜的味道。面条，陕西人的胃就得吃面条。今天腊月15，月亮特别亮，而且天上有一些云，彩云追月。吃完饭终于到了一天中最幸福的时刻，睡觉休息。今天真的是太幸运了，有这么一个铁皮房子，哎呀，一点风都没有，相当的温暖。